我问一下这个张将军，你怎么看？那回到这个华为 Mate 60 Pro， 就是之前王炸的那个前台积电研发副总经理哈，他认为那主要的关键还是在他的这个芯片嘛啊，还中芯七纳米的良率大概是50%哦，所以如果说呢，就把这个中芯把这个硬拼七纳米的成本转嫁给华为的话啊。那认为华为恐怕新机是卖一只赔一只哦哦，那是这样吗？那另一头我们看到一个最新的消息，这个也是炸翻了。9月19号呢哈，华为我们知道它有自己的鸿蒙系统，那苹果就是 iOS 嘛啊，另外还有安卓系统，台湾用的这两个比较多，但华为用的是自己的鸿蒙系统，这些系统不是每一隔一阵子要更新吗？像很多台湾的这个果粉就不敢更新苹果手机，因为每次一更新灾情惨重啊。最近一更新不是很惨吗？说有一款这个 XR 的那款什么热到可以煎蛋哦。但是华为最近更新了这个鸿蒙系统之后不得了，手机跑分测试哦，出现了这个麒麟 9000S 的 CPU 核心数从之前的8核秒变成了12核，一下子多出了4个核心。也就是说呢，它的这个优化的这个速度，优化的幅度也很大啊、哦。一个是价格的问题，一个是我们看到它的这个优化的一个概念，还有一个我们看到当然是这个芯片的部分，怎么样突围呢？哈，各式各样的管道突围。路透社的独家说，华为旗下的海思半导体从今年开始出货晶片给监视录影器的制造商。那华为也试图突破美国4年来的出口管制，从2015年5月就开始管制它，哈，制裁它。那熟悉海思内部的情况，消息人士说，有部分的客户是中国人，这当然嘛，中国人要挺中国人啊。张将军怎么看？我认为这个现在这个手机哦，你说比如说这个 Mate 这个 X5 哦，我认为现在这个手机也代表是一个身份。它是个准，它有个这个身份，因为别人都用旧的时候，你拿一个这个最顶贵的、啊、这个对，这个60 Pro， 或者是你拿一个这个 X5，、嗯、人家会认为怎么哇你不一样，大家都会跑过来看看你这个怎么用，变成你变成你先你走在时代的尖端，尊贵感就出来会有这个样子，对，一个是一个身份，就花了钱没多少钱呢、啊，对，所以建议马克宏赶快去换这个 X5， 对，会变成这样子，而且他们政治人物出来讲说具有很大的宣传效果。因为你哎，总统都在用，那我是不是要跟着用？因为总统他是个保证啊，他都在用，我们是不是他会变成引领风骚？他会那样，他具有带风向的感觉。你包含委内瑞拉总统也是一样，所以我认为下个月啊、哦，这个在北京所召开的“一带一路”的峰会啊、哦，包含金正恩了，包含普京了，可能中共一人送给他一个，哎，非常可能，非常可能。因为这个你看，在过去的那个互联网峰会的时候，到现场就是每个人送一只华为手机，对对，他刚好每个人送一个，一送我回去哇，觉得蛮好用的。就俄罗斯也要用这个了，就北韩也用这个了，因为这个最好给他们领导人用。一旦我们的这个送小的，这个大一订购，几十万只、几百万只就来了，变成这个样。我认为可能这个不但具有经济效益，也有政治效益出来。另外一个马克龙他就能够帮华为这个 Mate 60 Pro 能不能做这个宣传呢、哦？我认为第二在二月的时候，马克龙访问中国大陆的时候，哎，中国大陆向他买了这个。我们讲的空中巴士，所以他会投桃报李，你就买我空中巴士，那我买你手机，变成这个样子，也有为这个大家互利互惠，经济上的互利互惠嘛，会变成这个样。然后另外我们知道，它八核秒变就变成12核，你看它现在很多事情的这些科技要跳跃，不是就一步步进展。你看它现在防水又防摔又防刮，我直接三防了。你以前有一个防就不错了，都要套膜，现在不用了，通通不用，你丢了地上都不会坏。你丢在水里面还可以用，都变成这样子。它或者它功能越来越多，那赶快，那大家都会尝鲜。我们的人都会有那个新鲜感，都会去尝鲜，赶快去买一个。因为过了之后，过了这个浪头，那其他的，你就没有办法跟上这个步调，我感觉到好像脱队了，那大家都会买。哇，那这形成一个风气，形成一股潮流，形成一股风尚，会不会这样？现在手机变成一个风尚。为什么我们每一天台湾的这个滑手机将近7.5个小时，对不对？南非最多了，南非是9.5个小时，全世界的记录滑手机平均，我们有长有短嘛，有人生的老年不滑手机，但有人滑打手游滑10几个小时啊，一平均
变成七个多小时。对，但主要是华为这个品牌太特别了哈，它就是被美国用一个国家的力量去制裁、去打压啊。但是华为不但没有被打倒啊，那华为我们看到涅槃重生，特别是昨天孟晚舟的那一大篇演讲稿。那今天下午呢，这个纪大使有非常这个完整跟这个精彩的这个评论啊。那如果说大家没有跟上的话，今天下午世界越来越如，记得去补课。那今天现场就不再多讲。不过德国是不是选边站了？今天有很多啊，像美联啊、路透啊，这个美国之音全部都有报道这个。但是我看来看去，它是来自德国的，应该是政府的内部消息人士，没有这个名字的。只说呢，德国内政部啊，有一份文件，这个文件呢，据说美国有个媒体有看到，说要以防止第二起北溪事件，用这样的理由。要开始呢禁用华为啊、慢慢禁用。那确切时间应该是2026年的1月1号开始禁用华为、中兴等中国电信供应商的设备。那《明镜周刊》也说，这个计划呢会导致已经使用华为技术的营运商，德国营运商非常的愤怒啊！好，光是单一营运商的成本损失至少10亿美元。然后德国电信业者已经跳出来了，不切实际，保留索赔诉讼的这个权利等等等，要向谁诉讼？要向德国政府嘛，对不对哦？他们的这个成本都已经丢下去。德国不久前还坦诚，有没有？我们就是在用大陆的 5G 设备啊，对，便宜好用啊等等。现在突然之间哈、大翻转，德国是选边站了吗？哦，其实德国情况比较特殊了，因为德国现在它是个联合政府嘛，所以内部有不同的党派，对，所以肖兹跟他的外交部长跟他其他的这几个部长的意见其实都是不一样，所以就是各吹各的调，所以德国内部会变成又非常混乱。那这个部认为我要这样做，那个部可能认为不行，我们就是不要这样。特别是在中国问题上面的歧义非常大，所以德国会出现这样的不奇怪。可是我觉得他的理由很奇怪，也就是防止第二起北溪事件。请问一下，中国是北溪事件被怀疑的凶手吗？应该不可能吧。中国不会千里迢迢跑到波罗的海去把你那个海底那个油管那个天然气管炸掉吧。所以我觉得这个理由实在是很瞎、你如果是真的怕有人窃听或干嘛的话，那我建议德国你应该自己研发一个手机。因为美国也会窃听啊，谁告诉你美国不会窃听？美国窃听比中国大陆有名多了吧。所以如果你担心使用华为的设备会被人家窃听走东西的话，那德国最好全面不要用外国的东西，全部自己研发，那这样才会确保安全。可是你德国做得到吗？你做不到嘛。所以我觉得为什么他们电信业者直接讲这是不切实际的做法，因为人家已经投资了几十亿的东西下去的时候，你那是美金哎，几十亿美金、几十亿欧元的东西下去，然后你告诉我说现在全部取消，你开玩笑？那这个损失谁赔？对啊，然后也重新再建构一套系统。你要知道，当初为什么会选华为，是因为它比较便宜，又好用，高嘛。对，所以打掉重练，你找谁来帮你弄？对，你找了弄，绝对成本比现在要高好几倍。那请问一下，你在干嘛？所以我觉得这个提议基本上可以忽视它，因为这个就是那种极端分子故意讲出来的一些东西。另外就是说，美国的制裁无效，导致这个华为更强大啊、你怎么看待？当然，中国大陆寄出了这个制裁嘛啊、现在正渐行履极。那美国的制裁哈、你看到，因为当然了，这个美国这个社会后来不是说有很多这个晶片商还是用这个什么什么阉割版、阳春版啊，还不是继续卖啊？但到底是不是所谓的阳春版也不知道啊。所以接下来呢，双方的制裁，你觉得这个制裁仗会怎么打？你觉得华为还是会被踩死吗？太阳星全校克斐尔益生菌，我吃了两三天，最明显的感觉是睡眠品质竟然变好了，睡得好让我整个人工作更专注，心情也变得更稳定更好。因为太阳星全校克斐尔益生菌，才让我认识到克斐尔益生菌，它是由多支菌种的益生菌所组合而成，不仅能够维护消化道机能正常运作，还拥有多种有益健康的保健功能，相当强大。你知道吗？有台大教授专门研究它，称它是神仙的礼物。上千篇的国际研究证实，克斐尔益生菌不仅帮助肠道健康，肠道菌透过肠脑轴影响全身器官，所以维持肠道菌丛的平衡是解锁身体健康、精神健康的钥匙。对帮助睡眠、维持好情绪真的很有感，也因为这不是药，有季节敏感、代谢困扰、关心恶性细胞风险的好朋友，选择太阳星全效克斐尔益生菌，做好日常的保养，身体健康没负担。每日克斐尔，时刻美好 ，Good feel feel good。请上快点购健康下单，输入推荐代码有额外的折扣。